Hello，大家好，我是洪一塞，欢迎大家收看原轩屋檐工地实作单元。那这一集我们要讲的是窗帘盒和冷气包管。那以现在装潢的形式啊，有时候这两者会结合在一起做。好，那窗帘盒有一种很简便的形式，就是窗户上面有一个小盒子，好，那是木工做的。那木工做的小盒子里面会藏窗帘的轨道。那窗帘装上去之后，你从外面就看不到你的轨道，只看到你的窗帘哦，那就有修饰美化的作用。好，那另外一种呢，就是这一面墙刚好上面你又要装冷气哦，那我们就会把冷气包管啊，还有窗帘盒做在一起，让它整体化。好，那这一集我们要介绍的是冷气包管去结合窗帘盒的。好，那这一集这个房间呢是属于这一面墙是没有梁的。好，那下面一集我们还要再拍一次上面有梁的，给大家区分一下是差在哪里。那其实这两种其实是有点差别的那如果你这一面墙上面没有梁啊，那我们的冷气包管就不用做那么厚哦。那你冷气包管的厚度是由什么决定呢？是由你要装哪一种窗帘做决定的。那我举个例子，假设说我们今天要装一层纱一层布的窗帘，那一定会有两个轨道。那两个轨道的话，那你厚度是不是要再增加？那如果只要装单层的话，那厚度可以再缩减嘛，就是这个道理好，那话不多说，我们就来工地来跟大家解说一下，到底是怎么制作的。放样及骨架。好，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窗户上面没有大梁的其中一种包管式窗帘盒的做法。那因为窗户上面没有大梁，相对的，我们包管的厚度啊，就不用做到那么厚。好，那我们一样，一开始先决定它的高度。那我们现在钉的这一个木结构啊，这边一样是转折点，水泥的转折点，所以说，我的做法是采用宽的木芯板，先用水泥钉上去一点点，那避免它的那个窗框附近裂掉，去影响防水。好，那其实有些工班会直接一样拿脚材去钉，就会它钉的那个点就会很靠近窗框。好，那我们这里有一个落差这个落差是当我们把窗帘盒正上方那一块木板钉上去的时候，会刚好跟原本的水泥窗框这边是平的。好，那到时候我们脚裁下一下之后，其实窗帘盒有一个遮板它会在比这个红色的雷射线下来10公分左右。到时候制作到一定步骤之后，我们会把这个红色的雷射线再往下调10公分。好，我们现在就开始试做一次给各位看了。好，我们现在要将窗帘盒的外框先用脚裁钉起来。首先，我们先钉天花板这一支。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对齐绿色还有红色的雷射线来钉这一支墙壁上的脚裁。好，现在我们将包管式窗帘盒立面的指向脚裁，它的位置啊都规划好了那我们有可能会依照板子的宽度
或者长度去规划脚材位置。那也有可能因为刚好分离式冷气它的冷媒管它这个开口的位置刚好在这里哦，有时候也会在这个位置规划一个脚材哦。然后我们现在开始钉吧。好，那我们这边有个记号，一样是脚材，各次记号线的一半去钉。好，那现在我们这个区块的立面指向脚材都已经钉完了。哦，那还没钉这区块呢，等一下会把红色雷射线往下调我们遮板的距离，然后那个区块再去量尺寸，再去把它钉起来。那我们现在要钉的是窗帘和正上方的这一块板子。好，我手上这一块的呢，就是窗帘的正上方的那块板子。那这边其实也有一些小细节可以讲。我们钉上去之后啊，板子和水泥窗框的接触的那一面呢，其实如果工细一点的话，你可以倒角，然后故意将缝抓出来一点，哦，这样的话它就有足够的 AB 胶可以劈进去，可以吃到缝隙里面，这样以后它的寿命会比较长，比较不会那么早就看见裂痕。好，那我们会将板子和这个结构要钉着这个接触面，我们会上白胶。好，我们一样，我们这一片窗帘正上方的板子一样要对齐我们的绿色的雷射线哦，对齐之后才可以钉。然后我们现在呢要把我们刚刚钉的这个直向脚材啊，和我们的窗帘和这片板子前缘做结合。那我们会拿水平尺去把垂直度抓出来。这样我们抓出来之后，我们等一下钉完这个药所冷气背板这个加强的厚木板完成了之后呢，我们还会钉细栓盖板当网层面。那我们一来，我们这个有抓垂直，那我们等一下木板上去之后，它这个也一定会是水平的，它这个边框它的开口也一定是水平和垂直的。好，那我们钉完骨架之后，我们还会上细栓盖板当面板。那我们在板材接缝处，因为有垂直的关系，所以接缝处也不会发生说两片板子交接处可能一片它吃到的肉身比较小，一片吃到的肉身比较大，也比较不会发生这种情况。所以说垂直抓出来，它优点是很多的。好，那我们把剩下的垂直都抓一抓。好，那前缘钉完之后，就会有支撑力，那我们就可以手就不用顾前面，我们就可以手就可以去压我们的结合面，水泥结合面这边，把白胶压紧，然后我们再把剩下的钉子补上去。
好，现在我们把窗帘盒正上方这一块板子钉完之后，我们要针对它的前缘，把它的高度做修正。那刚刚我们裁直向的脚裁，有稍微把量取的长度啊，再削一点点掉。这样的话，我们钉上去就可以有空间往下敲当做修正。如果一开始我们是裁刚刚好的话，万一有一个地方不平，你不小心锯多一点点，那你可能就要这一支要整个拆下来再修短。好，我们现在就开始做修正吧。好，现在我们大部分的区块都完成了，那么还欠这一边的骨架要下。好，那这边我们要调高度，我有预先把我们窗帘盒遮板往下10公分的记号画在这个墙上，这雷射往下调，调到对到这个记号线。那我们调整完之后，就可以继续来钉我们这附近的骨架。好，那我们等一下侧面这一块也会有这一小块木芯板要往这边钉的。那我们等一下也会顺便把它做起来。我们这个窗框这个边缘离墙壁只剩大概7公分。那我们会有时候会为了美观性会跟业主协调。那有的业主会希望他窗帘是整片的，他就会要求我们，这边也顶到墙壁。可是这样的话，相对的你窗帘的预算都会增加，因为你窗帘的总宽度变长了嘛。那还有一种做法就是，这边到墙壁剩7公分，那我们就会在另外一侧也延长7公分之后再钉这个侧板。这样做好之后，两边看起来距离就会一样。好，那我们现在来把雷射往下调，然后制作这一区的骨架吧。好，那因为这边其实有一个小侧板那小侧板也是需要垂直线的。那我们刚刚制作的时候，因为这上面这一片已经有抓水平线了，那么说我们将脚趾靠在这个水平上，抓出来的线，指向的线就一定会是垂直线好，那么我现在画出来的这一条就会是垂直线。好，我们将尺寸都裁切好了，那现在我们就将脚裁钉在墙壁上。好，那大家看我打的红色的雷射线其实是完成面那因为我们正下方等一下还要再钉一块细双盖板，所以我们现在要钉的时候要再夹一块细双盖板再去对雷射线如果不这样做的话，就是这条雷射线还要再往上调一个细双盖板的厚度，这样等一下细双盖板钉上去之后，会增加一个厚度出来，那整体的厚度才会是10公分。
好，我们已经将这一块侧面的木芯板裁切好了。那我们有在木芯板的背面导一个内角。那未来它和矽酸钙板在衔接的时候，因为矽酸钙我们也会倒角加理缝，这样以后油漆完工又比较不会裂啊。好，我们现在就把它钉上去吧。好，那我们现在要将前缘这一支横向的脚材也钉出来。好，那我们要做一件事情，我们要拿脚趾靠近窗帘盒上边的这块板子啊，然后往侧边推，然后将侧边的缝抵紧，这样就可以确认这个脚是直角。那我们再来确认这一只脚材会不会太长？哦，不会，那这样就可以钉上去了。好，那我们骨架的部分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会开始做这个背板的加强，或木板加强，然后我们会开始裁切矽酸钙板，把这个立面钉上去。背板加强。我们冷气背板它的背面我们要锁这个厚板去加强，还有我们刚刚遗落的短的脚材，这只也要补上去。好，那我们开始来示范一下怎么钉。首先我们会，有的人会用目测，有的人会用卷尺稍微量一下。我们这个冷气冷媒管开口的位置啊，好，那我们用锯台在裁切板子的时候，因为我们锯台大部分的人都是准的，那裁出来的板子一定都是直角的。好，那我们应该因为刚刚我们的这一支垂直的脚材有抓直角，那靠过去这一条线就是水平。好，那我们等一下这个开口啊，做好的开口，在裁切矽酸钙的时候也会很好裁切。好，我们现在对到位置，就拿钉枪把它钉上去。好，那我们接下来要钉另外这一片哦。好，那我们在钉的时候，因为我们这边已经钉上去了，那这一侧我们还可以钉，那这一侧我们钉枪已经不能从侧面进了哦，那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来钉。首先我们在钉不到这一面，先涂一些白胶。好，那我们先钉得到的这一面。吃白胶的这一侧，我们可以用斜的方式从下面斜打上去，然后我们先抓平。那上面这个部分啊，我们可以这样子，板子抓好，抓紧钉针。
哦，那钉子有凸起来的部分再把它敲进去。哦，那这整条干了之后就会固定。一般大家在做这个开口，它的高度大概会做8到10公分左右。好，那我们量的方式可以从2个方向量，但是一定不可以从这个楼板量，因为楼板一定不可能是平的，它有可能弯弯曲曲的。所以说，你可以从这2点，因为是水平的嘛，我们可以这样子量往下量，或者是从这里往上勾，这里往上勾，因为这个也是水平我们抓出来的。哦，这2种方式都可以。这边画8公分出来，那这边也画8公分。好，现在我们加强的冷气背板啊，已经完成了。那我们接下来像刚刚遗漏的这一只脚裁钉上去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裁切细双盖板。面板裁钉。好，我们现在要封包管式窗帘盒的立面。那我有先把2片板子裁切起来了。那我们现在就示范怎么钉。好，那我们现在要开始板子的2个点，左右两边啊，都要对照我们的雷射线。现在左右2边都刚好在雷射线的上缘，确认好之后，我们就可以钉了。哦，首先我们先在4周打个几针，不用很多，那板子就会被固定住，我们手就可以放下来了。好，那我现在来示范，因为我们木芯板它比脚材还要薄，所以我们在钉这一排的时候，其实可以拿着卷尺和笔。有的人是会画记号啦，有的人会是，比如说10公分，他会在左右边各画一个记号，然后拿个直的板子去画线。好像那其实还有一种方法哦，比如说这边到这边是10公分，那我们手指压在10公分的地方，然后看顶住这个细双盖，刚好刻度会在10，然后我们的笔就靠着它的上缘，卷尺尺扣的上缘，然后这样子低着这样画整排，这样你的线就出来了，你的10公分的线就出来了。好，那出来的时候，因为这条线是下缘的线，所以我们要再往上一点点钉啊，这样我们就不怕我们钉子的时候会跑出来，这个会出钉跑出来细双盖外面了。好，那我们第2块板子一样是用锯裁裁切出来的哦。好，那我们放上去的时候要注意哦，除了我们的板子左右下缘啊，要去对照雷射线之外啊，我们的板子和板子中间的缝也要抓一下。那缝抓好，我们还要看另外一边的脚材是不是刚好钉完之后要接另外一片，它还有足够的肉身哦。好，现在我们调到我们板子的这一侧啊，2个交界缝它是平的。
好，那这边也是有对齐雷射线，那我们就可以开始钉了。好，那我们钉的时候啊，一样是几个角落先打个1-2针，让它固定。这只纸的脚材，它其实它的这边肉身有点多，代表我们板子另外一侧它吃到的肉身会有点少，所以我们现在要把它微调，把它敲进去一点，让我们板子可以吃到肉身平均。那我们矫正完了之后，这一排就可以下钉了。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要量剩下这一片板子的尺寸。量完之后把它钉上去。那我们还会在细穿盖的背后再补一片木芯板下去，这样子整个包管式穿链盒就算完成了。总结时间。好，我们又到了结尾的时间啦。那经过刚刚的影片，大家是不是有更了解冷气包管去结合窗帘盒是怎样施作的哦？那其实这当中是有重点的。那其中一个重点就是冷气工班的配合。那今天冷气工班知道你这边会做冷气包管，他会先在墙壁上面先放样出来冷气的位置、长度、宽度，然后开口的位置，它都会放样出来。那假设今天你木作工班和冷气工班是分别找来的，他们彼此没有配合过，那可能施作之前就要先彼此讨论一下哦，因为不见得每一个工班它施作手法都是一样的。那如果你没有先沟通好，先做好的话，有可能会做错，你就要必须拆下来。那另外一个重点就是加强的部分，因为我们悬挂冷气的时候要锁螺丝，所以你背部一定要有木板去做加强。那像我们一般都是脚材下完直接封细砖盖板嘛，那你室内机悬挂这个区域，势必背后就要有厚木板去做加强，这样才有落身可以锁螺丝。那其实还有另外一种做法，就是骨架下完之后啊，直接整面用厚的木板去施作，这样的话就不用额外再做木板去加强了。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木作师傅去施作的时候手法的问题啊。哦，那其实很多细节啊，也没有办法一次讲完。我们举个例子嘛，师傅在放样的时候有没有精准？哦，那放样之后，他在钉脚材的过程中啊，他有没有确实对到记号去钉？那有的师傅可能啊差不多，差一点点，没关系，一样钉下去哦。哦，那这些其实都会影响你施作下来的美观度啊、平整度。哦，那像你脚材下完啊，要衔接木芯板那面，你下完之后有没有去抓直去调整？这都是环节啦。那你封板的时候，你细双盖板有没有确实的倒角啊、离缝啊，等等，有没有出钉啊？有没有上白胶啊？有些地方有些状况是要上白胶的哦，比如说我们加强了冷气背板，那我的习惯我是会上胶的哦，因为上胶的话就多一道安全的措施嘛。比如说你万一你钉没有钉确实，那你有上胶至少还可以靠白胶去拉，那不会有问题。好，那这一集大概就讲到这边啦。那下一集我们会拍摄上面有梁，
冷气包管结合窗帘盒的做法给大家参考。那其实会有一点点的差别，会有一点不一样。好，那支持我的呢，就欢迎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哦。我们下次见，拜拜。